在湍急的溪流边，一只活泼的小鸟轻快地穿梭于湿滑的岩石之间。这就是小剪尾，又名小燕尾，台湾话称乌白当仔。它是燕尾属中最小的一种，上半身黑色，额头与腹部洁白，尾巴虽短却充满灵动。小剪尾活跃于森林溪流的阴凉角落，它们以水生昆虫为主食，甚至能潜入水中捕猎。它们特有的摇尾动作和清脆的叫声，为寂静的溪谷增添生机。虽然平时小剪尾很安静，但偶尔会发出清脆尖锐的 zit zit 叫声。小剪尾总是成对或单独活动，每一次出现都像是溪水间的一抹灵光。如果你喜欢这段分享，记得按赞支持哦。